苹果系列显示屏无法触摸是怎样修复的呢？修复后提示无法验证显示屏，又该如何解决呢？粉丝寄来一台摔烂掉的11 Pro Max， 手机目前还能正常开机，只是外屏爆裂了，触摸不正常，后壳也坏了。拿到当地的售后点，单单更换显示屏的价格费用就需要2559。咨询了我们11 Pro Max 无法触摸的显示屏是可以修复的，相对更换总成的价格也是便宜很多。能看到显示屏和后壳已经摔得非常破裂，看到后壳已经出现了变形了。如果没有变形，后玻璃是可以单独更换的，变形的壳子只能整套更换掉了。我们开机测试的功能，确实只是触摸出现了故障，其他功能全部都正常的。应该很多粉丝都会好奇，摔成这样的手机还能正常开机？我们拆开能看到11 Pro Max 的主板体积是非常小的，主板是整机不到1/3的大小，所以受压的程度也会减低。11 Pro Max 摔后导致主板故障率也明显减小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需要先修复显示屏。能看到这么薄的显示屏里面集成了外玻璃、触摸板、显示屏3块组合。爆裂的越严重，修复的过程中显示屏损坏的风险也会提高。当然，这个风险我们是帮粉丝承担的，毕竟面对专业来说，风险就变低了。把面容泛光排线拆下。首先，我们把显示屏放在分离机上进行显示屏拆解，需要把显示屏支架先拆下，加入酒精用刀片慢慢分离，当胶水到达一定热度，支架慢慢拉出，就可以轻松拆下了。把拆下的边边胶水清理干净。把即将需要分离的触摸板块连接线拆下，从显示屏的上部分用头发线细小的钢线慢慢拉扯，这个步骤得非常注意，钢线必须在显示屏与触摸之间分离。当钢线慢慢拉动到底部，显示与触摸就轻松地分离开了。把显示屏装回主板上测试，显示依然是正常的。能看到 OLED 的显示屏是非常薄的，分离出来已经变成了弯曲形状。所以为什么那么贵呢？自然是它用的材质，显示效果也是目前手机里最好的一种。我们需要在纸一样薄的显示屏上清理干净胶水，把胶水清理干净，拿来一个新的触摸 PT 总成，贴上 OCA， 把触摸 TP 跟显示屏对好位置，放在贴合机里面进行贴合。贴合完成，继续放进除泡机除泡。除泡完成，我们把显示屏安装回主板上。开机瞬间提示了无法验证此 iPhone 屏幕是正屏，因为官方在触摸 IC 里面做了加密验证的原因，无论你是更换了原装显示屏或者更换了触摸 TP， 它也会提示无法验证。目前解决这个问题，必须把加密的触摸 IC 搬移到需要更换的显示屏上才可以解决。我们把触摸 IC 模块拆下，除胶清理干净，安装在我们已经更换好的触摸 TP 排线上。安装好 IC， 再次开机，提示消失了，触摸也恢复了正常。最后部分需要安装回新的支架，打上原厂胶水，贴合回去，用固定架子固定好，等待胶水固化完成。装回泛光排线，显示屏就完美修复好了。更换一个显示屏的价格需要2000多，而修复一个显示屏的费用只需要几百块。这样的操作是不是大大的减低了消费者的负担？毕竟更换2个显示屏的价格都可以重新买一台的费用了。显示屏修复完成，最后我们还需要更换一个后壳总成。上期XS Max 我们已经出了安装外壳的视频，想看的粉丝可以翻阅一下。这一台的外壳更换就交回其他同事更换完成吧。